欢迎收看大白话影院，我们是大白话小白话还有小包藏。今天我要跟大家说的这部电影叫做《降妖功德本》。非要说咱们来看电影吧，这部电影说的是啥呢？说呀，那是发生在很久很久以前的故事。咱们的男主就是大名鼎鼎的天盟元帅恒哥哥，由于在天庭犯了那么一点点小错误，就被玉帝哥哥打下凡间，还给咱们鹏哥哥一个功德本。这个功德本圆满之后就可以回天庭。该说不说，咱们这个玉帝哥哥脾气挺不好啊，动不动就把神仙贬下凡间。鹏哥哥现在就好像济公一样，在人间做妖怪做好事，孑然一生普度众生，还要守住八条戒律。至于八戒都有哪八戒，我给你说说：一戒杀生，二戒偷盗，三戒淫邪，四戒妄语，五戒醉酒，六戒非食食，七戒相依，八戒告大床。咱们的女主就是高翠兰，人家是一个大小姐，看鹏哥哥可怜还给咱们钱。从这一刻起，所有的缘分都开始了。因为这一天鹏哥哥在山里发现有妖气，结果一看是翠兰被抓，正好前几天还认识，索性把人家给救了。而且在这期间，鹏哥哥还发现这附近有一些小妖怪，不过都是好妖怪，鹏哥哥也没为难人家，还给人家妖怪一个珠子，上面有他的仙气，以后谁要是欺负你们，掏出来给他们看看，一闻味儿都知道是我。为了感谢咱们救命之恩，翠兰给咱们买双鞋，但可是鹏哥哥为了赶紧集满功德本送给了乞丐。就在翠兰生气的时候，功德本上面全部功德全没了，这到底是咋回事呢？鹏哥哥灵魂出窍去找玉帝哥哥理论，玩呢？是不是给我俩扯犊子呢？上面的人就说了，你不能为了功德而功德，你要真心做好事才行。就这样，鹏哥哥又被翠兰带回了高老庄，好吃好喝伺候着，还强迫给他洗个澡。万万没想到，这一洗澡把咱们的法力都给洗没了，所以导致他捉妖怪都没有法力捉。而现在翠兰的表哥已经被一只妖怪迷惑，这可咋整啊？正好这一天有一个道士正在做法，抓了一只王八精，鹏哥哥就跟踪道士偷走了王八精，然后把王八精放在翠兰表哥的房间，结果里面的妖精和王八精那是大打出手，外面的鹏哥哥和翠兰看的是津津有味。就在里面战斗结束之后，道士突然出现打了王八精，结果王八精临死之前咬了翠兰，这下惨了，翠兰生命危在旦夕。没办法，鹏哥哥只好去找姜子牙说说好话，送点礼，走走后门帮帮忙，这才把翠兰的魂魄给整回去，翠兰才捡回了一条命。万万没想到，这一切都是一个叫做穷奇的妖怪在搞鬼，他想要的是翠兰天生的灵力还有妖力和33重天的仙气。现在翠兰已经具备了这三种属性，穷奇马上就能大杀四方。由于穷奇的出现，附近的妖怪都吓跑了，土地就来找鹏哥哥帮忙，但可是现在咱们没有法力，只能让穷奇先嘚瑟一会儿。结果在这期间还不小心伤了人家翠兰的心，翠兰是喜欢鹏哥哥的，不过人家是神仙，不能跟你扯这个蛋，所以翠兰很生气，一个人出去淋雨。结果之前的坏道士给他一个手镯，让他送给鹏哥哥，这样就可以知道人家是不是真心爱你。可惜呀，这个手镯给鹏哥哥戴上之后就不好了，鹏哥哥就跟傻了一样，说啥是啥。就这样，翠兰趁机要跟人家结婚，在婚礼的这一天，正是穷奇妖怪大杀四方的时候，他们抢走了翠兰，连洞房的机会都不给鹏哥哥。那鹏哥哥很生气呀，跟妖怪战斗的时候手镯被打坏，这才正式的苏醒过来，赶紧去追翠兰。虽然路上有很多妖怪，那咱们也是要拼命的去救啊。不过现在的翠兰已经被穷奇吸走了很多元气，变成了白发老太太。鹏哥哥赶到这里的时候，二话不说直接开打，虽然打不过人家，那也要吐你一脸血。估计穷奇是个洁癖，看这表情感觉挺恶心，所以人家上了翠兰的身，我看你还吐不？万万没想到的是啥呢？之前被咱们放走的妖怪也在这里，被穷奇弄死之后掉下一个珠子，就是鹏哥哥之前给人家那个带自己法力的珠子。就这样，其他人把珠子放在鹏哥哥身上，直接满血复活，我看还有谁？穷奇现在是很强，那也是不堪一击，最终胜利的还是咱们鹏哥哥。当然了，鹏哥哥的功德本现在是一下就满了，但是人家不愿意，直接撕掉本本，我还不稀罕你。本本被撕的稀碎，结果把穷奇害死的老百姓全部复活了。最终啊，鹏哥哥还是回到了天庭，翠兰也恢复了原来的样子，只不过再也见不到鹏哥哥了，想起以前的点点滴滴还挺想念的。而鹏哥哥后来也回到了人间，具体跟翠兰怎么样那我就不知道了，人家小情侣的事情关咱们屁事。电影呢就结束了。这部电影告诉我们个啥道理呢？以后别老洗澡，洗的那么勤把男人味都给洗没了。好了，喜欢我就点击关注吧，我去洗澡了，么么。